观众朋友，晚安，你好，欢迎收看1900重点直播，我是新化，为您新闻划重点。今天头条消息，我们带您看到早上11点多，在新北市土城的街头，不少目击者为之惊骇，因为一名莽夫当街砍杀了自己的妻子。还有小姨子，而妻子跟小姨子在攻击之下伤重不治，而杀人的嫌犯呢，随后南下逃亡到深港，最后自投罗网。不过这起血案到底怎么发生的呢？我们就带您看到这46岁的谢姓嫌犯呢，原来他常年家暴自己的妻子，妻子早就跟法官申请了保护令，也及时生效了。没有想到在7月6号的时候，他返回土城的住家过程当中呢，居然还殴打妻子、摔东西，严重违反了保护令。当下妻子有报警，警方介入，要求这名家暴的谢姓丈夫离开住所。没想到呢，他新仇旧恨，因为保护令，并且呢被警方移送，最后被检察官撤回。隔天就埋伏在妻子出门的必经之路，看准了妻子跟小姨子骑着摩托车经过，直接开车从后面冲撞，随即呢就拿出他预谋的棍棒、球棒以及长刀，当街夺走了2名亲人的性命。黑衣男子一手拿着水果刀，一手拿着铁铝棒，女子穿着雨衣，全身刀伤，还是用尽全力死命抵抗，紧紧抓着她的衣服，整个人跪在地上，想试图阻止，但她仍不罢休。脱去衣服，转头继续朝另一人连刺好几刀。民众目击看见有刀，也不敢出手帮忙，直到骑士行经下车劝阻。姐妹骑摩托车戴安全帽，然后她从后面撞倒，然后开车门打赤膊下来，拿刀就砍，西瓜刀应该是这么长，一直在砍一个女孩子。之前砍一个已经倒了，再砍那个骑摩托车的。新闻报是小姨子，那在拉扯，一直砍，他戴安全帽，一直砍，还是倒下，就这样而已，他就跑掉了。另一个视角发现，其实嫌犯早已埋伏在附近，一看见妻子跟小姨子骑车出来，就加速开车冲撞完就下车砍人。他男孩子好像很厌气，就是说，为什么你要把我老婆带走，还是怎样？7号上午11点多，新北市土城发生杀人命案，46岁谢姓嫌犯疑似为了探视问题，开车到妻子娘家埋伏，一看见身影就上前追车，将2人砍到重伤，倒在斜坡之中，紧急送医，人宣告不治。你们在脸书上面是要跟谁讲吗？警方调查，谢姓男子曾有家暴记录，甚至前天才违反保护令回住所。妻子报警，警方将他带回警局，移送新北地检署。最后，检方认为情节轻微，无保请回。如今却拿刀砍死曾经相爱的妻子跟小姨子，难道动手前没想过宝贝女儿吗？而小姨子也有家庭，无辜被波及，到底有什么深仇大恨？手法如此凶残，亲手毁了2个家庭。TVB 新闻吴居贤、陈胜文失血原因身份 SNG 小组新北采访报道。好，明明已经有保护令，甚至违反保护令之后，警方也介入，但无法阻止这当街夺命的悲剧发生。我们现场有很多网友，像是 Amy、凯洛特，好，非常多人呢，像建明都在说，保护令到底能不能够发挥作用呢？我们就为观众朋友共同来整理这起土城当街的杀妻还有杀小姨子的命案。其实5月17号的时候呢，这对夫妻呢，他们结婚11年，但是呢，其实育有2名子女，却因为管教的问题，感情不睦，导致先生对妻子家暴。那么17号申请暂时保护令，6月25号法院也核发给妻子保护令。没想到7月5号的时候，先生闯进妻子的家中，妻子报警被法办。6号，那么检察官复讯之后呢，认为情节似乎没有要羁押的必要，最后是无保撤回的，也就是不用交保金，请男子回家好好反省。没想到他不仅没有反省，7月7号当街犯下了凶杀案。而发生凶杀案之后呢，让人不敢置信的是，他在逃亡到深港的途中，一边开车还一边在发限时动态。他在动态当中就写着刚刚在路上作案了，甚至还高呼要妈祖保佑，只到今天而已。同时还说呢，刚刚接到医院打来的通知，说老婆在路上被砍杀，没有生命迹象，要先生赶快去医院。他还回医院说他是不会去的，因为他就是做出这等事的人。
犯案后呢，他发现动承认自己杀人，而这个过程当中呢，警方也高度怀疑他是预谋犯案的，因为他是先埋伏在这个小姨子跟妻子的必经之路，然后开车冲撞，随即还备有棍棒以及长刀，有致人于死的意图。而致人于死之后，逃到了彰化深港，他是自投罗网的。但是外界怀疑因为这个警方是透过车辆的 ETC， 那国道警方呢一路都是追着他，要将他逮捕归案。最后他到彰化深港的派出所投案，制作笔录的时候情绪失控，崩溃痛哭。可是警方就说，他们怀疑这是先生鳄鱼的眼泪，因为他基本上就是万事俱备，已经预谋要对自己的妻子不利了。同时呢，现在有很多媒体在网络上找到他的社群账号，频频晒出跟妻子的合照，来打造好爸爸的人设，但私底下呢，却会跑到面容姣好的这个女子的账号上面呢，想要追求对方，还说自己很温柔。而如此的行径呢，现在已经随之落网，铸下大错，也让家庭破碎。杀妻夺命，嫌犯开车逃逸，看到国道警察红斑马出现，还拿手机录影拍摄，沿途 PO 现实动态，还说警察准备抓我了。监视镜头也拍下他一路直踩油门，看到远景尾随在后，不停就是不停。这一台白色的。警方即刻从新北市土城开始南下，会这么快锁定车辆，也是因为有热心民众记住歹徒车号7776的时候，尾数7776嘛7776，英文不记得了。我就看到一个男的走很快，然后拿一个西瓜刀，我不知道是不是西瓜刀很长，然后蛮宽的，然后就快速上车，往那边中央路开就左转了。嫌犯开车还沿途使用手机发脸书，说自己杀人，还联系妹婿说他把小姨子也杀了。更扯的是，接到医院通知说妻子在路边被杀，他回复医院说他不会去医院，因为就是他做的。医师开了200公里左右，被警察追到不想再躲了，才去彰化深港分驻所投案。进一步追踪，他与妻子结婚11年，最近却常有纠纷。太太5月申请保护令，2个月后与妹妹在街头遇害。进一步追踪，这份保护令是在上个月才核发生效，结果这个月初丈夫就违反，跑去妻子住处搬东西，摔破存钱筒。就知道吵架，然后知道警察常来这样而已。死者的父亲接到噩耗，来到医院，坐在轮椅，悲痛又气愤。大女儿被女婿持刀杀害，无辜的小女儿也才结婚没有多久，家属亲友一一赶赴医院，陪在死者身边，声泪俱下。TV 荣焕姐新闻报道。再来持续带观众朋友来关注的是丹纳斯台风，刚刚在稍早5点半已经正式解除了海上台风警报。不过提醒大家呢，还是要严防台风尾，因为呢残留的环流影响，明天呢在南部地区、中南部地区以及山区还是会降下显著的雨势。不过这回呢，丹纳斯台风呢可以说是创下多个纪录，它是120年来第一个从嘉义登陆的，同时呢，最大阵风的等级也在云林刮起了17级风，导致中南部受灾情况不小。丹纳斯的台风中心已经来到台北北方190公里的海面上，我们将在5点半解除海上台风警报。丹纳斯台风重创中南部，终于离开回顾风雨时程。周日深夜11点40从嘉义布袋登陆，一度深入南投山区，碰上中央山脉后，结构被地形破坏，海水温也不利于发展。周一清晨5点减弱为轻台，早上6点左右桃竹一带出海，下午5点半解除海警。逐渐的离开，所以东半部的降雨是逐渐的缓和下来的，但是环流中依旧还是有些对流云系。从过去几个小时，在北边就是有这样子对流云系经过。所以曾经有地方的降雨是达到每小时40毫米的降雨。气象署统计，周一最大时雨量集中在凌晨，台南北门1小时就下了212毫米，屏东春日大汉山82毫米，嘉义竹崎77毫米。暴雨从周6累积到周一下午，屏东牡丹643毫米，台东达人林场580.5毫米，高雄大寮391毫米，澎湖县七美超过了290毫米，风速也很惊人。昨天在台风中心接近澎湖还有台南七股的时候，有出现16级的强阵风。台风中心在嘉义布袋登陆以后，在云林的口湖有观测到17级的强阵风，嘉义布袋也有14级的强阵风。
丹纳斯作风刁钻，专家说这是120年来首个由嘉义登陆的台风，也是继1986年来维恩台风以来再度有中台登陆中部。台南气象站13级是战时第3，永康气象站12级战时第2，嘉义气象站13级也有战时第2，而澎湖、东极岛16级是战时第6。未来1周天气持续受到低压带影响，水汽偏多，路上持续有军风6级、阵风8级，各海面2到4米的长浪。丹纳斯逐步远离，威胁减弱，仍然不能大意。TVB 新闻综合报道。好，大雨狂风呢，可以说让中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度过了印象深刻的一夜。特别在嘉义这里呢，可以说是多处马路成了小河，还有路树被强风吹袭之下，直接拦腰折断。刚刚我们提到呢，最大阵风是在云林，但是第2名就在嘉义，这风大到急诊室外头的救护车以及人差点被连人带车被强风吹跑，非常的惊险。大水漫淹，因为海水涨潮，把路面淹成了小河。镜头转到市区，监视器拍下太保市棒球场旁好几棵路树摇摇欲坠，最后还是难敌阵风威力，瞬间拦腰折断。丹纳斯台风6号晚间登陆后，带来一阵阵强风豪雨，所有能被移动的物品通通被吹到马路上，无一幸免。风雨最强的时候，画面一阵模糊，监视器的镜头还震了好几下，旁边的枝叶不断摇晃拍打，让人见识到大自然威力。强风呼呼的吹，有一台救护车刚开到医院急诊室门口，要将病患送下车，没想到风力实在太强，救护人员差点连人带车都要被台风吹跑。嘉义长庚的急诊室入口周围没有太多遮蔽物，因此在狂风侵袭下出现了惊险瞬间。嘉义县有里长拍下丹纳斯台风登陆当下，便利商店的玻璃贴满胶带，在狂风暴雨中晃个不停。嘉义气象单位表示，这次丹纳斯长驱直入，风速每秒达39.8公尺，创下嘉义气象站成立以来历史第2高纪录。我们需要有更多的人数，我们提出大约500人，但是因为中央现在也在调度中。由于嘉义市区灾情惨重，嘉义市长黄敏惠已经向国军请求扩大支援，出动各50名官兵协助东区、西区救灾。丹纳斯台风6号晚间11点40分登陆嘉义布袋，是120年来首度从嘉义登陆的台风，现在终于熬过风雨，重建工作如火如荼进行中。TVB 新闻综合报道。而台风丹尼斯过境，不仅民众还有农民们受灾，连神明都成了受灾户。我们就带你看到新营太子宫的太子爷雕像已经被风吹断，网友说太子宫没太子了。而在家里知名的观音佛祖呢也被吹断了，现在很多的信众呢都在担心，到底灾后要如何收拾恢复了。而与此同时，台南跟嘉义都有民众的爱车也是饱受风灾侵袭，不少修车厂的老板风雨一过，已经应接不暇，很多车主打电话说要修车。不过呢，这一修可能是损失惨重，因为如果是钣金坏了，那么修车呢起码就1万元起跳，那引擎泡水就得花50万。同时也提醒观众朋友，如果是住在低洼地区，为您的爱车保天灾险是很有必要的。社区遮雨棚全面几乎塌陷，居民停在底下的爱车无一幸免。居民合力撑起塌陷的遮雨棚，受困的爱车才有办法开出来。中台丹纳斯狂袭嘉义地区，居民隔天心有余悸。居民爱车惨遭遮阳棚砸中，估计前挡碎裂，车架和车顶都要维修。台南这间车行也遭丹纳斯狂风肆虐。店面完全看不出原貌，铁皮屋顶被吹掀，店面都塌陷，底下的汽车同样无一幸免，被铁皮屋压在底下。更惨的是，业者月初才开业，认赔吧，心很痛啊，心很痛，因为旁边是我们弄汽车美容，啊，7月2号刚开幕，今天才第4、5天而已，就要被迫停业。
台风天，民众爱车被天外飞来的物品，像是树枝、铁皮等砸中几率颇高。修车厂老板估价，如果是打滑自撞、安全气囊爆开，维修费2到30万；车顶或前挡玻璃碎裂，约10到20万；引擎泡水就要2到50万才修得好。雨天嘛，都比较容易打滑。哎呀，像打滑之后。像这个啊，这就是打滑去撞到旁边啊。但爱车不是单纯买乙式险，这种台风天被东西砸中就能理赔，车主得加购天灾险，碰上天灾受损才有办法出险。不想让爱车台风天遍体鳞伤，最保险或许能把车子停在不易淹水的室内，才不会大伤荷包。TVBS 新闻综合报道。再来带观众朋友看到这个画面哦，台南南鲲生代天府这宏伟的牌楼在台风过境之下直接被吹断了，而从空拍俯瞰呢，这5到6层高的牌楼就像玩具一样倒在庙城上，而他们的基座呢是块木，那么这块木14公尺高，当年呢这一根的块木就要400到500万元左右，估计现在通通要修复的话，恐怕得花2到3千万。空拍看，红色的牌楼倒了，倒在水中。飞鸟的角度看来就像是玩具小屋。其实牌楼30多公尺宽，高度有10几公尺，相当于5、6层楼高。这是台南南鲲生代天府。仔细看，地面上有民众涉水而行，因为高度距离看起来小如蚂蚁，对比出牌楼庙宇有多大。牌楼有40多年历史，是12根块木用古工法建造，可能基座浅、年久材质腐朽，加上风大，抵挡不了台风的吹袭，垮了下来。十几级的哦。正叫，唔捌拄过这恐怖啊！唔捌啊！原本的牌楼是这样，12根大柱子，最粗的直径有80几公分，10多公尺高的原木撑起了雕梁画栋，伫立在庙前。牌楼有40多年历史，12根柱子是太平山的块木，以前一根要4、500万，现在要2、3千万。庙方计划设法重建，以新的工法确保结构安全。因为停电，抽水机无法运作，水淹到小腿肚还没消退，但是进香团来了。庙淹水，但是拜拜的信众依照既定的行程来进香。信徒说，他们从云林来，到了才发现怎么会变成这样。既然来啊，都是。另外一处宗教圣地，这是彰化八卦山，景观平台有高画质的即时影像。镜头360度旋转，让民众从网路就能看到现场的风景。不过台风过境的时候，网友看到镜头快速旋转，从晚间10点到凌晨转了3个半小时，速度之快让人头晕。网友戏称有如转经轮，这是大佛在做法，保护彰化风调雨顺吗？有人相信，有人就不相信，来看人啊。你相信吗？我是不相信的，应该是单纯的机器故障或是风大了。县府表示，这高清画质的镜头3个星期前新上线，转速是设定好的，应该是慢慢旋转。昨夜讯号异常变成了快转，他们也还不清楚为何突然转这么快。TBS 新闻辜守昌、陈志忠、吴淑平。台南彰化报道。好，南鲲生的这个牌楼倒塌，同时呢，在新营的太子宫的太子爷雕像呢，也被拦腰吹断。那么很多信众就说，现在太子宫没有太子了，而家里的观音佛祖雕像也被吹断，掉到水里，现在都要好好的修复。这回台风真的是神仙也落难了。台风过境后，民众拿起手机拍下悲剧，因为太子爷雕像竟然被拦腰吹断，当场腰斩。站风实在太多啊，因为站风十几级、15、16级有啊。因为迄阵是阮进前去参加大南关迄阵啊，还未合并迄阵，迄个嘛点燃做的。中大元帅三太子。打开对比一看，左边由玻璃纤维制成的太子爷大概2层楼高，但那次台风袭击后直接被吹断，变成右边这副模样，让网友称作是太子宫没有太子了。嘛，这一届风台过啊，唔捌像这届。唔捌哦，这边的风台特别大。以前的风台是对东部来，这边对西部来。哇，无山通动的，规个烧了了。不过，这尊太子爷从台南县市合并之前就已经坐落在新营太子宫后方的哪吒公园内，年代可以说是相当悠久。这次太子爷雕像被腰斩，太子宫也强调将由委员会讨论是否需要重建。倒去啊，讲倒去啊，太主要足悬呢。风车早就大，停车场啊，是倒啊，对啊，倒。这整个路面的景象都很糟糕啊，不是只有这个景象啊。太子爷。
很严重。我刚刚过来一路看，没有一户是幸存的。工厂也是。另外，在台南嘉里嘉福寺，至少有2层楼高的观音佛祖雕像，同样不敌强风，整个被吹断，掉进水池里。如今连神明都成了受灾户，2间寺庙的庙方后续恐怕也得要好好思考该如何修复。特别胜过商李东升台南报道。而台风丹尼斯呢，就像刚刚呢，信众还有庙方所说的，从南部登陆，少了这中央山脉的庇佑，也因此呢，风力相当的强劲。而在高雄呢，画面当中大家可以看到一群壮汉在扶着铁卷门，因为狂风呢，也在高雄造成了强力的破坏。他们为了守护家园，大家同心协力来压门。6名壮汉扶着铁卷门，一切看起来好像正常，但完全不太正常。外头还下着大雨，刮强风，现在铁卷门被狂风威力吹掀，众人就这样扶着铁门长达好几分钟，担心整个飞出去砸伤了人。那我们下来的时候就看到整个门都这边摇摆了啦。哦，他看到怎么办啊？马上急救啊。急救啊，绑起来啊！状况就在高雄大寮，从监视器画面来看，先是2名壮汉发现铁卷门正在摇摆，上前试图扶住，不过风势相当强劲，2人紧紧抓牢，还是抓不太稳。为了防止铁门伤到人，最后还有其他人加入帮忙，拿东西绑住铁门，就怕爱车受伤以外，连人都会遭殃。伊这滑起来哦，伊这头前后边拢风嘛，可能是为后边迄放滚来。哦，风后边遐挤入来，风。等下挤过来啊！所以呢，开起哦特别啊。镜头转到台南，位在安南区宜安路的大楼停车场车道的遮雨棚竟然整个被吹断。根据中央气象署观测，7日晚间在安南最高出现10级的强阵风，不料遮雨棚就这样坏了，掉到停车场出入口，导致住户进出十分困难。哦，先后面哇，后面那一段先下来，我从那里走出来的时候，不能从这里上来哦，结果我们是从雾洞这样走过来，整个人都快吹走了啦。原来当时车道上还有几名住户在架设防水闸门，才刚装到一半，没想到整个遮雨棚就这样应声倒塌，所幸人及时跳开，居民还被砸落的遮雨棚弄到受伤，身上还有伤痕，场面十分惊悚。结果是这边装了一半，这里装好了，准备要装这里了，这里整个都下来了，差一点点。差点就砸到你们了。已经有人都用跳的。因为台南新营区7日凌晨1点吹出13级的强阵风，整个铁皮屋顶骨架破的破，还有被吹掀将近1米高的。由于台风直接撞进南台湾一带，导致当地受损相当严重，居民们后续也得好好的清理家园。铁北山南部这么报道。而这次最强阵风呢，是在云林口湖的宜吾站17级的阵风，到底有多强呢？大家可以想想看哦，这个阵风的瞬间速度可以来到200公里，也因此呢，在沿海地带就有货车直接被吹翻了。镜头突然剧烈摇晃，台风来了，紧接着看到画面左上角的货车被吹翻了，这风力太可怕，连车都翻覆。风雨交加的夜晚，街道真如电影《明日过后》场景，机车倒了一排，遮雨棚、铁皮围篱被吹落，路面上冒出不少招牌杂物，行车变成了障碍赛。云林北港突然风大雨大，镜头中被吹翻的是这辆箱型货车，车主天亮之后来查看，满脸的无奈。风太吹，没法度。附近住家铝门被吹掉了，车窗被砸破，店家遮雨棚毁了。台风徐检过后的灾情，还有20多公尺长的铁皮被吹落。灾情过后，居民余悸犹存。就是强风啊，超强的风啊，超强的风，你等不能拿往路啊，风紧来紧走。口湖乡也看到铁皮围篱被吹翻，这风有多强？宜吾车站就是我们隔壁村那边有车到17级以上。那应该是我第一次遇到这么强烈的风速。对啊，快要吓死了，世界末日的感觉。世界末日的感觉。因为台风眼的眼墙在口湖宜吾附近，侦测到秒速50多公尺的17级阵风，换算成时速破200公里，破坏力强大，灾情惨重。还有路树压倒电线，连电线杆也被扯断。另外，台大云林斗六分院复健大楼前方一棵椰子树被吹倒，砸中一辆救护车。这是一台民间救护车，刚好停放在旁边，好险车上没人，车毁人平安。TBS 新闻张崇敏、吴淑平云林报道。
不过台风燕呢，统一狮的球员却在国道上赶路，甚至还录下这风雨交加的画面，整辆游览车呢都在摇摇晃晃，甚至呢还有粉丝说这是不是乘风破浪的职棒球员呢？但是有很多粉丝相当心疼，认为球团怎么可以让这些球员在台风夜赶路，太危险了。惊呼声不断，狂风暴雨打在挡风玻璃上，可见度相当差。但也是这一幕让球迷很生气，因为车上载的都是统一狮球员，怒批是罔顾安全吗？宝贝，不要怕，我保护你。纵向守着爱心也缓和情绪，毕竟这车是真的很晃，连陈真宪都抛出了划龙舟的影片，开玩笑说蛮适合在18上秀一波，因为这风雨蛮刺激。这一棒右半边非常的扎实。几个小时前，7月6号晚上，统一狮对决味全龙，打到晚上8点半才结束。赛后全队搭着18回台南大本营，但这时刚好也是风雨最大的时候。球迷也问：难道一定得省这个钱，不能多待一晚，需要乘风破浪冲进台南的台风暴风圈？甚至球迷还目睹车祸现场，不过领队苏泰安就强调，接近南部风雨有增加，当时把车速降缓来通行。目前球员都在家里休息，明天又需要前往台中比赛，但也谢谢外界关心。而球员们也在凌晨2点左右发文报平安。只是主场遇到台风也出状况，树木就这样倒下，但更严重的是三垒侧看台屋顶被强风吹袭，部分钢架结构明显掀起和变形。主要是那个屋顶啊，如果那个屋顶没有修好，就应该会有影响。屋顶有破洞被吹掀开来。统一狮强调，除了屋顶之外，会对整个球场总体检。只是接续11号开始，连3天将对决乐天桃园，还是3丽鸥主题日，更是韩籍3本柱的手合体。接续相关因应措施，都说还要跟联盟讨论。毕竟看球还是要安全至上，保护好球迷、球员跟工作人员。这边新闻，台北、台南综合报道。而台风过境过后，我们的光电自主会不会倒退了一大步呢？观众朋友，你看到这画面是在屏东的嘉东沿岸出现了光电板，这大量黑色的结构体呢，其实是光电板的浮台，而且呢，这些残骸绵延了海岸线至少有2公里，而这些结构体都是经济部核定的离岸太阳光电浮台技术开发计划，但面对强风过境、台风过境，不堪一击。这个就是昨天海上光电板的残骸，全部都飘来岸上。民众拍下大量黑色浮台结构体，并指控这是海上光电板的残骸，越看越气，因为历经台风后，全部都飘到岸上，造成脏乱。超级一大片，这样看过去，绵延大概有1公里，然后你看不到光电板跑去哪里。还看得到光电板的基座在海上飘来飘去，但只有基座，而光电板究竟跑去哪里了？原来这里是屏东嘉东乡温峰芳寮海域沿岸。6日下午历经丹纳斯台风过后，原本应该是架在近海的黑色浮台基座，竟然不堪一击，被台风击败。事后海浪更将基座打到岸上，整条海岸线看过去都是结构体。就是因为昨天台风，然后风浪太大嘛，那就那一些东西就是冲到岸边了，远远看是载浮载沉，然后所以我才说是破坏性测试啊。根据了解，这是经济部核定的离岸太阳光电系统浮台技术开发计划案，中央补助1亿元，而环保公司出2亿多元。这次先由环保业者先在陆地组装后，从大鹏湾搭船到嘉东外海3.1公里处，但没有设置太阳能板，主要是测试浮台抗浪情况。风雨停了，我上去看，就是整个海岸线都是那个残骸啊。残骸大概有面积有多大？大概有2公里有，因为我们这边算是嘉东乡温峰村，对，然后整个海岸线一整条都是啊。至少有2公里长。屏东县政府目前勒令现场停工，要求业者在限时内全面清除，提出改善计划。7日下午，环保公司就派吊车到沿岸进行清理。不过，执行3亿元的计划竟然如此不堪一击，一度造成环境脏乱以外，也让当地民众没有办法接受。TVB 新闻时刻陈立东山屏东报道。
而台风从嘉义布袋登陆，结果导致附近的民众呢，现在是没水、没电、没网路可用。而其中最为严重的就是义竹乡，目前是停水、停电、断讯、断网。那民众说自己是不是与世隔绝？不过由于断电的区域实在是太大了，抢修的作业不急，民众也只能等待。因为天气太热了。对啊，那么像我们家里就是窗户破啊，阳台都有一些受损之类的，就很难联络。走进这位年轻人位于嘉义布袋的家，看似 OK 的外观，其实大门玻璃破了，透天厝2、3楼的窗户也无一幸免。连大门都破了，玻璃也都破掉，就对了。是昨天是你们昨天铁卷门没有放下来吗？昨天来不及关哦。对，就瞬间的关的玻璃的道理啊。台风过后，嘉义布袋停水、停电、断网，年轻人苦笑：都安那样啦，不没样啦。都还没有电，因为台电还没有复电，还在抢修。对。这样持续多久了？昨天晚上就开始了，对，差不多11、2点吧。手机基地台的都没有信号。狂风摧残下，2个乡镇数百支电线杆拦腰折断，必须出动重型机具来抢修。由于数量多，抢修难度又高，短时间恐怕难以大规模复电，大大影响民众的生活。透过画面就可以看到呢，这个电线杆呢是直接倒在路中央的，而且呢简直是连根拔起的断裂了。而路旁呢，其实就有这个四散的这个电线啊，都是直接散落在路面上。高压铁塔变成了麻花卷，嘉南供电区新温变电所的永华线3号铁塔，台风期间也倒了。镜头转到嘉义义竹乡，现在呢，其实是在义竹乡这边呢，是完全无水、无电，也没有网络的状态。所以呢，乡民们也说，根本就像是在孤岛一样。走进义竹乡，民众缺电的家中，太阳光还能让屋子稍微亮一些些，水稍早来了一点点。从11点半，昨天晚上11点半就开始停电，风很强。刚才去铺子那边看了一下，台电他们还在抢修，每一根电线杆都这样。倾斜30度。嘉义义竹乡地区目前没水没电，乡民短期内无法烹煮，餐饮店也无法营业，因此急需外界调度物资。当地的乡公所也紧急联系了干粮、瓶装水等，希望能直送义竹乡。TVB 新闻综合报道。好，气象时间要邀请到从周日忙到周一马不停蹄的气象主播宣彤来喽，宣彤晚安，新花晚安。好，宣彤真的是辛苦啦，这回丹纳斯台风忽然呢从南方海面生成，而一路沿着台湾海峡北上，而且是120年来第一次从这嘉义布袋登陆的台风。不过呢，它已经解除了海上台风警报，不晓得现在各地的天气状况如何呢？好，刚刚新花说错了，因为我从礼拜6的时候就已经在报台风了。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台风目前的状况到底怎么样。它解除了海上台风警报，但是呢北部地区，但是南部地区还是局部有一些短暂的阵雨。我们先来看它解除了警报之后，哪些地方的雨持续的下。过去1个小时，像是在南部地区以及在北部地区各有一块。南部地区呢，基本上是因为吹西南风，所以受到地形抬升的降雨都有持续10毫米、10毫米以上的短暂降雨，尤其在山区地形抬升比较明显，所以像是在大汉山有来到47毫米。那么在北部地区呢，这边东北角这里呢，也有大概10毫米左右的时雨量，因为毕竟它比较靠近这台风的位置，所以北部地区也有一块的短暂降雨。但是如果以一整天的累积雨量来看，这24小时哪个地方的雨量是最多的呢？当然就是在西南部地区，西南部地区红到发紫，紫色呢还有到一点白色的程度，像是在屏东的马家乡来到了384毫米，在屏东的牡丹呢，这2天下来累积雨量也突破了600多毫米，这也是创下了记录的。再来我们要看到的是风，以风的情况来说，这风力真的是很强，像是在台南，像是在嘉义，像是在澎湖都出现了16级以上的强阵风，甚至在云林还出现了17级以上的强阵风。而现在呢，风速当然进一步的减低，在上半天的时候，南部地区的风就不大了，但是北部地区因为相对比较靠近这台风的位置，所以像是在山区比较空旷的地方，都还是有测到10级以上的强阵风。但是现在风呢，当然跟昨天晚上是不能比的。
再来，我们要看到的是高温。为什么要提高温？因为今天西南风很强嘛，所以在东南部地区呢是有出现这背风沉降，台东出现了36.7度的高温，有出现焚风。而北部地区呢，包含西半部地区，你看到这温度其实并不是特别高，因为雨比较多，云量也比较多，所以这高温呢都在30度以下，温度相对比较凉。但是未来几天这温度就要升上去了，要特别提醒你，在北部地区，明天高温有机会来到35度，而未来几天的体感高温呢，又会重新回到38到42度。新化。好的，我们谢谢宣彤提醒啊，真是不好意思漏讲了。从周六、周日到周一呢，宣彤风里雨里呢，台风过境啊，永远在 TVBS 的直播还有电视频道等待大家。不过我想问问宣彤，虽然现在海陆台风警报都已经解除了，但是我们要不要小心台风尾呢？好，确实这一个台风它有带一些西南季风进来，而即便呢这台风走了，西南风也还是在。但是以目前的这个雨势来看的话，其实并没有很明显的西南气流，而这西南风呢夹进来带进来的水汽，只会为山区带来比较强的降雨，就在明天。所以明天呢，气象署它还是有报道，在南部地区的山区容易会有较大雨势，中部地区、南部地区则是短暂阵雨，北部地区呢天气大致上稳定，但是午后也要注意有一些午后阵雨的出现。你看到这个指标上面来看，其实西南季风没有到特别的强，引进来的水汽也没有到特别的多。但是我们需要特别留意，就是如果你会看气象署的图的话，你会发现在礼拜4的时候呢，他们的地面天气图在东侧台湾的东北部出现了一个小的低压，而这个时间点我们再来看到的是欧洲模式，你会发现它在东北侧的这一块低压呢，甚至有报道它的中心气压值999，所以是有机会是一个比较强的一个扰动，甚至不排除是有可能会来到热带低压或者是台风的，只不过这个还要再持续的观察，因为最主要原因，丹纳斯台风北上之后，在这里留下来的都是一个季风环流圈，在季风环流圈里面呢，本来就很容易会有扰动，消长，而这只是其中一报的欧洲模式，在今天晚上甚至到明天早上的时候，可能跳动空间都还很大，到时候呢，它可能也不会是一个999百帕的中心气压值的一个低压，可能会稍微高一些，那它成为台风的几率就会相对的减弱，但我们还是要提醒，在这礼拜5之前，大低压带里头都很容易会有扰动长出来，而扰动一旦长出来，我们就要随时留意它的动向以及它到底走到哪里。但是如果不看这个扰动的话，未来几天的天气到底怎么样？我们先带大家来看到地面天气图，在礼拜6之前呢，其实台湾风场吹的都是一个偏西南风，而且大低压带都罩在台湾上空，所以西南风西南部地区迎风面一定会下雨，而在中部以北地区呢，降雨就比较偏重在午后雷阵雨。所以实际上的状况，我们来看，在礼拜2呢，南部地区刚刚说山区有比较大的雨势，中部地区、南部地区是短暂的降雨，北部地区、东半部地区的降雨呢，则是以午后阵雨为主。而在早晚的时候，天气大致上还是不错的，只是云量是偏多。礼拜3到礼拜5，全台各地都容易会有午后雷阵雨，其中又以西半部地区、西南部地区还有中部地区的山区呢，要注意会有大于等级以上的降雨。到了礼拜6、礼拜1，这时候大低压带逐渐的退出了，太平洋高压开始慢慢的增强，但是还是要提醒的，就是这时候还是依旧吹南风，所以在西半部地区以及在南台湾地区的沿海呢，依旧是会有迎风面的降雨，而在北台湾地区也要注意有午后雷阵雨。未来几天的温度很高，我们刚刚第一题就已经说到了，这高温呢，北部地区在明天35度，而到礼拜3、礼拜4、礼拜5，虽然水汽多一些，高温可能不是这么高，但是湿度再加上温度本来就大概在32到34度左右徘徊，所以体感温度呢，在这一周还是有机会来到40到42度的。好，台风远洋过后呢，其实中南部地区的朋友还是要严防会有较大的雨势，而中部地区的朋友午后雷阵雨，出门也记得携带雨具了。我们谢谢宣彤的提醒，谢谢新化。而且是我们带观众朋友来看到嘉义布袋刚刚稍早也传出最新的灾情了，就连呢协助救灾救难的消防弟兄也成为了受灾户。原来这是布袋分队在台风登陆前后为了救灾忙进忙出，结果分队旁边的船库也被台风吹垮了。记者目前人所在的位置是嘉义县消防局的布袋分队，可以看到我左手边有一个破碎的路灯，但为什么原本应该要直直矗立在路上的路灯会倒在路中呢？原来是因为昨天台风的强风将分队旁边的船库压垮，进一步连带影响到这盏路灯。一起来听听我们吴小队长的最新说法。从这边，然后整个掀过去，你看那个铁架这么重，都掀到那边过去。1-2个月前我们
也是上一个台风有把那个铁皮掀掉，我们好像有是花15万多把它刚盖好，然后这次又把它掀掉了。那这样大概要修缮要花多少？哦，就这个可能也要请那个厂商或是网报上去。吴小队长刚才也表示说，昨天晚上他出勤回来之后，就发现船舱整个鹰架被吹垮，但他目前也不太确定什么时候能修复完毕。只是布袋同样待修复的还有网络问题。吴小队长刚才表示说，除了中华电信以外，其他家的电信业者同样都需要待修复。而同时，很多的民众到台东想看热气球，却也因为台风扫了兴，因为风势助长之下，不利热气球的展演只好扑空了。好，1、2、3。开心站在看板前，拿着球棒摆好 pose， 跟哆啦 A 梦、大雄竞相合照。游客满心期待，就是要来看今年新的造型热气球哆啦 A 梦。还有人特地穿着哆啦 A 梦衣服前往，没想到丹纳斯台风来搅局，活动取消了，非常失望。来的时候原本是说可以看到热气球，对，但后面就是对，因为下大雨，然后就是停止这个活动，超失望。我就是为了他来的，我都穿上他的衣服了。就是我原本还以为那个今天可以看到那个哆啦 A 梦的热气球，但可是那个就是有丹纳斯台风来袭，所以就取消了。但这一次小朋友没有看到热气球，会不会有点失望？会吧，不是有个什么哆啦 A 梦造型吗？对，没有看到。台东热气球嘉年华5号盛大揭幕，却受到台风影响，雨势不断，场地泥泞，一连取消了5号下午场、6号全天以及7号早上场次。今晚下午场活动照常举行，但远从高雄、台北到来的游客，因为车票关系也看不到了，白跑一趟，预定好的行程统统泡汤。开幕式有上万人，然后后来就变成零零稀稀，大概可能100人都没有。民宿或是旅馆应该是会发生多少人被退房了？住宿业者也受到影响，订房退了2/3。丹纳斯来匆匆去匆匆，却扰乱了游客行程，败兴而归，只能等明年再来。TVB 新闻高子瑶、古和纯、何可言、江宇曼台东采访报道。国安会的秘书长在自己的社群平台上慰问了美国德州洪水的灾情，不过速度呢却比拼外交的外交部还要来得更快，因此呢在野党团就议论纷纷，他们想说下一届的驻美代表是不是国安会秘书长吴钊燮想要捷足先登，也因此发文的速度比较快呢？不过民进党团却直接回应说，在野党总是有说不完的罪。美国德州洪灾令人看得触目惊心，国安会秘书长吴钊燮 X 平台发文表达慰问，更说已指示驻休斯顿办事处与州长艾伯特合作，提供所需援助。这发文时间是6日的早上9点多，我外交部同样慰问德州的贴文，一直到了下午3点多才发出。国民党立委赖时宝认为这比外交部还积极，难道吴钊燮想看准驻美代表这位置？他有点捞过界了，这根本不是国安会的事啊，这是驻美代表乃至于外交部的事啊。他可能要找下一个工作。认为这逻辑说得通，因为民众党日前才提案要吴钊燮请辞下台，赞成60人，反对49人，经过2读并交付协商，要求吴钊燮第一个对外交代他在这个整个共谍案里面的角色是什么，更重要要负起政治责任，立即下台。看到吴钊燮他们就有说不完说嘴的理由来攻击他，我认为就让他单纯的回到一个台湾对于其他国家的关切。吴钊燮曾于2007年4月到2008年8月短暂当过驻美代表，过去没有人回国当驻美大使的潜力，更别说曾担任过外交部长的。文要好，然后对议题要很熟。第二个就是说体力要很好，除了代表本身的威望要够，在国内的成绩要高，所以他才能够在海外做横向的这个联系。之前传出现任的驻美代表于大雷有可能改接已悬空半年的驻西班牙大使，点兵点将谁接掌驻美重任？国安会副秘书长徐思俭和驻加拿大大使曾厚仁都有呼声。更换的时间恐怕不会这么的快，主要的原因是在川普上任其实才半年，新任大使的人选他们必须要同意嘛，就是不是我们一厢情愿的。外交重要职位会否大风吹，就看赖总统怎么决断。TVBS 新闻周仲群、刘婷婷报道。
而大罢免的行动已经进入了第3阶段，7月26号就要投票了。而对此呢，冯光远却在网络上发起了大罢免大成功的选举公报，里面呢就点名了国民党的5名立委，包含了傅崐萁、徐巧芯、王宏威、叶元之跟台中的罗廷伟。他说，不是都要追求全雷打，而是要狙杀这5席的立委。而其中王宏威呢，更被视为是首要目标。而这后面是否有民进党的策动呢？民进党否认有这样的事情。释出3分钟的 MV， 以棒球赛事比喻大罢免剩下最后1里路，影视圈发起人要强调这件事。拍片真的要花非常多的费用，那我们常被问这件事情，其实到目前为止，我们完全没有拿任何的国家或者任何政党的任何一个资源哈。意思是都是靠着公民力量。文化圈的罢团除了打空战，还提供陆战文宣及时援助，贴出多张的自制罢免选举公报，已过2阶的国民党立委通通在内，那有信心可以罢免几席呢？我们是希望一个全垒打，这是最理想的事情。这一次一定要尽全力防止台湾从一个民主的国家过渡成为一个共产的国家。喊出拼全垒打是理想。至于作为公民最大侧翼的民进党，传出锁定5人在狙杀名单内，从花莲傅崐萁、台北徐巧芯、王宏威、新北叶元之到台中罗廷伟，分析是最多民怨，最有机会。他认为我们的监督力道比较强，把我这边当成了这个兵家必争之地啊。对我们来说，就是大家就是严阵以待。看了王宏威不感意外，至于针对5五坡区域传出绿营分析，有新北廖先祥、桃园牛许婷、云林丁学中，但民进党公职不会凸显自己，会在监护选区中雪中送炭。反恶霸能否成功的关键就在于投票率，因此在最后的冲刺阶段，就是深入我们的每一个大街小巷。我们对这样的说法毫无所惜，并且是空穴来风。民进党现在最重要就是跟各霸区的公民团体并肩作战。朱小姐等到19日护国大绕境结束，绿营很快就会展开新一波攻势，将举办大型的造势活动，要催出罢免最大力量。TVBS 新闻李国正、年轩台北采访报道。而持续带观众朋友来看到先前引发社会关注的麦当劳职场性侵案件，先前呢是因为证据不足，士林地检署是不起诉。不过少女的父母透过律师申请再议，高检署认为侦查不完备，发回续查。而7号2度开庭，当事人的父母面对镜头受访，他们说非常感谢检察官的协助，也希望司法能够还给他们的女儿公道。再度来到士林地检署，他们是麦当劳案少女的父母。日前检察官认为罪证不足，不起诉。如今家人申请再议，7号上午2度开庭，父亲首度正式受访。很难过了，就这样离开这个事。那我也主要还是感谢这次那个检察官给我们那么多时间的去给我们去说案情里面的内容，然后还有让我们有机会说交付一个新的事证，然后也传唤了新的一些证人。想起宝贝女儿，满满不舍，不甘心，因为罪证不足，让对方不起诉，控诉主管对女儿伸出狼爪。这回还有2名证人是少女的亲哥哥，首度被传唤到庭。是针对我们申请的一些调查证人还有证据，他都还蛮愿意来接受我们的一些调查，所以我们是蛮希望这次能够给就是妹妹还有家属一些曙光。麦当劳在去年5月完成调查报告，确认性骚扰申诉属实，解雇遭指控的李姓男子。不过检方侦办期间调阅监视器等证据资料，传唤被告及相关证人到案，因为罪嫌不足不起诉。少女的父母请律师向高检署申请再议，高检署认定事检侦查过程不完备，再将案件发回续查。透过镜头喊话，最后深深一鞠躬。在议后2度开庭，他也提出新证据，希望能替宝贝女儿讨回公道，也谢谢还陪在身边的那些人。TVB 主任郑成文、佩宇台北采访报道。再来看到好久不见的演员田丽，她已经出道40年，但是状态依旧维持得相当好。她接受 TVBS 娱乐头条 TikTok 的专访，不必谈感情生活，独家透露跟大陆演员的婚姻，搞到最后居然是无效的。永远的女神
田丽，嗨 ，TVBS 娱乐头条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田丽，很久没跟大家见面啦。50第一美女田丽来了，纵横演艺圈40年，演活各类角色。我们好一些日子没见了，真不好意思还让你开车来接。一度到对岸发展，第一部就跟刘晓庆合作，聊到两岸拍戏有何不同，都是这个的问题啊。对，你的投资大，你的质量就会好嘛，对吧？各个方面的。那像我锦绣未央那个大太太的一套衣服。做下来可能是台湾的综艺节目的一制作费，一集的制作费。坦言当年正因为跟陈定中的婚姻结束才会复录，感情同样精彩，他也不避谈和马景涛那段4年情。我跟我前夫陈定中去日本，然后就去机场华为。然后呢，我就看到那个华航的空姐，就一副要看好戏的样子，像这种表情。我就一看，哎呦，马景涛啦，怎样？飞机位置把我们排在一排，真的，天哪，就很好笑。但我们自己都想笑啊。分手后不着二，之后与大陆演员李宇泽结婚，松口自己那时是冲动性，因此没有来台登记。如今已经看淡婚姻，在台东展开第二人生。台东不就是夏威夷吗？因为我不是曾经移民夏威夷大概2-3年嘛，我这边就是夏威夷啊，我还跑夏威夷干什么？然后就觉得我就对台东这一块很有兴趣。跟姐姐一起搬到台东，更盖了农场，过起田园生活。她说，透过运动、饮控、睡饱来保养，逆龄秘方正是简单过好每个日子。TVBS 的新闻，周一峰、杨奇凤、洪文婷台北报道。而电影版的超人也即将推出了 ，TVBS 的记者独家取得了精彩的片花。而演员大卫·柯伦斯呢，在片中有个好伙伴，就是这一只超狗。到底有什么有趣的火花呢？带你了解。演员大卫·柯伦斯为最近有一部新的电影叫《超人》即将要上映了，而预告当中呢，他有一位伙伴超狗穿的是身上的这件披风。那如果说这件披风实际穿在狗狗的身上，会长什么模样呢？今天的 model 首先邀请这只萨摩耶波仔拍摄当下刚洗好澡，毛正蓬。坐下，坐下，坐下。作为大型犬，披风的末端刚好盖到尾巴处，从它的眼神，应该还喜欢帮它准备的新衣服吧？就算不小心滑下来变成围兜兜，还是魅力值爆表。Model 2号是这只托托，身形不大，披风盖住整个身体哦，但是这个仰角，这个气势，很有当超狗的潜力哦。相关周边还有印 logo 及超狗图示的 T 恤，别针上的肩并肩仿佛说着生活有你有我，还有这组折射出雷射光泽的海报。电影推出之际，正片带您独家抢看。Get out of here！ 和哥吉拉外形有些相似的大怪物，谁来解决它 ？Everybody okay? Hey buddy, eyes up here. 有金刚不坏之身，不过要能承载这份责任，大卫·柯伦斯维不管是外貌、体魄、服装造型，高标准检视。First time I saw a glimpse in the monitor, after we had shot something, I saw a little bit of playback of the suit, of me in the suit on camera. I thought, yeah, that looks pretty freaking cool. Do everything that we wanted to do in order to tell this story in a new way and bring Superman to a brand new generation. 尤其这回拍摄地选在美国俄亥俄州克利夫兰，不只是超人的诞生地，更有具代表性的建筑，确保细节到位。TVBS 庄轩、江轩他报道。而观众朋友，肚子饿了吗？台南经过台风一夜侵袭过后，今天大东夜市正常开张，已经涌现了满满人潮。详情我们交给记者宋佳娟。好的，主播经过了台风丹娜斯一整晚的侵袭，其实今天周一呢，台南知名的大东夜市今天是有正常营业的。不过呢，还是可以看到呢，现在有非常多的民众都是晚上的时间用餐时间赶
快来外出觅食。其实因为今天周一呢，台南是停止上班上课的，所以其实在路边呢，因为其实有一些店家呢，也是因为今天还要善后的关系，所以蛮多的餐厅可能是没有营业，所以很多人看在了今天周一，其实在大东夜市这里是有营业，就纷纷跑出来觅食。不过也看到了，其实现在地板上还是湿湿的，因为呢，其实在大概今天下午的时候，早上、下午台南这边呢都还是有下雨，尤其是到下午都有一些间歇性的雨势，所以呢，在今天的晚上，其实天气真的就相对好转很多，所以呢，很多的民众都有来觅食，但还是可以看到有些店家呢，其实现在可能是摊位有摆出来，但是没有营业的状态。另外还是要提醒一下民众，因为其实在台南地区大约还是有10万户停电，不过其实市府也就是台南市消防局这边是有公告说有开放民众呢可以来免费充电，所以如果民众呢其实在晚间呢，可能如果没电可用，可以先到消防局觅食可以先到消防局来充电，当然也能到夜市来吃晚餐。国际间的焦点来看到，这全球首富马斯克宣布呢，要创立美国党，加入美国政坛，与民主党还有共和党竞逐。不过最主要的原因，他是不满这大而美的法案居然通过了，浪费纳税人的钱，要给美国人民第3项的选择。不过呢，美国的财政部长以及美国总统川普就强力的抨击。各国领导人排站牵手合照，金砖峰会在巴西里约登场。大陆总理李强代表习近平出席，和印度总理莫迪、巴西总统鲁拉站在 C 位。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被排在最边边，下台后也无人寒暄，独自离开。这场高举南方合作的会议被川普视为反美同盟。川普警告，任何与金砖反美政策结盟的国家将被加征额外10%的关税。Letters out on Monday having to do with the trade deals. Could be 12, maybe 15 out on Monday, and some will go out on Tuesday and Wednesday, and and we've made deals also. 关税暂缓期只剩2天。日本贸易谈判代表连续2天与美方举行电话会议，却始终没有进展。 부산이 꽤 중요한 국면으로 움직이고 있기 때문에 좀 더 고위급에서 인게이지하는 것이 필요하다 그런 인식을 갖고 있습니다. 南韩也急忙派代表赴美争取延后期限，因为南韩经济前景不乐观，光去年就有超过100万家企业倒闭，而席卷各国的热浪进一步推升物价。 작년 바다 수온이 상승하면서 어획량이 줄어들고 최근 수입 가격이 상승한 고등어, 조기, 오징어 등에서 올라서 전체적으로 7.4% 상승하였습니다. 眼看关税大限即将到来，各国面对川普没得谈的立场，只能加快脚步自救。TVBS 新闻综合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1到周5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